俗话说，秋冬吃柚赛过吃肉。柚子是个很神奇的水果，全身都是宝。它的果肉不仅酸甜口渴，果核还可以泡茶入药。它的皮也非常有营养。柚子皮不仅可以润喉化痰，还可以止咳健脾。中医认为，柚子皮味辛苦甘，性温，有化痰、止咳、理气、止痛的功效。今天就用这个柚子分享一个止咳化痰水。首先把柚子的皮剥下来，然后再清洗，洗的时候加入一点食用盐。食用盐有很好的摩擦力，可以把表皮的残留农药去除干净。洗干净之后，用剪刀把它剪成小块，接着再准备15克左右的干山楂片。山楂可以平喘止咳，还可以消食化积。洗干净之后放入一旁备用。接着再准备适量的玉米须。平时我们在吃玉米的时候，这个玉米须是直接扔掉，其实它也是有很好的止咳作用。洗干净之后放一旁，接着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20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直接把这个水倒出来杯子里，等这个水稍微晾凉一些的时候，再加入一勺桂花蜜。桂花蜜也是可以止咳化痰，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